然后昨天晚上呢，回家以后，维摩诘就等在那里。他告诉我，你昨天晚上讲的是什么法？我刚回答，你说的是什么法？我是讲什么法？他问我，你到底懂不懂？维摩诘问我，你到底懂不懂？我说，看了你这个维摩诘经啊，我觉得我越来越糊涂，根本就不懂。他说，你不会比喻啊。我说，怎么比喻？我不清楚你讲的是什么。维摩诘就告诉我，释迦牟尼佛说法，当有人不懂的时候，他是用比喻。所以佛陀有一本经典叫做比喻经，看过了没有？有谁看过比喻经？全部都是比喻，有谁看过啊？比喻经啊，对啊，连旺还是博学多闻，看的比较多啊，所以他知道有比喻经。听不懂的用比喻，他们就听得懂。我一听啊，哦，原来是这个。维摩诘就讲说，你不是唱过一条歌吗？我说，我哪里有唱歌？他就吟给我听，但是我喉咙不太好，那个唱的话沙哑。我以为我唱歌唱得很好，结果一看网络，我自己唱歌哦，以后再也不敢唱，难听以及啊，好难听啊，真的。买啦，买安尼啦，买海瓜。我记得我唱歌难听哦，但是至少比山庄的连万好听一点。有几句是这样子：佛心是海，人生是波浪，我们在当中流浪，最终还是回到海上。佛心是海，人生是波浪，我们在当中流浪，最终还是回到海上。有这样子的。我告诉你，维摩诘就告诉我，你用这个做比喻，他们就会听得懂。维摩诘告诉迦旦言，吾以生灭心说实相。什么生灭心呢？浪就是生灭心，海浪就是生灭心。海浪它是因风而起，它有升起浪，后来它一下子就没有了，就变成海。有生有灭叫做生灭心。好了，解释的生灭心，跟大家讲，迦旦言，诸法毕竟不生不灭，真正的海，佛性是没有生灭的，它就是海。为什么有海浪？是因为有夜轰，夜啊，轰在吹的时候啊，它把海造成海浪，那么海就是常，无常就是浪，无常是浪，那么无常是不是海呢？也是常，因为它浪起来以后，只是一下子又会变成海，所以无常就是常，海浪就是海。
海跟海浪没有分别，这个就是无常，就是常，无常的意义就是在这里。因为不管你是海浪，最终还是会变成海。我们现在是在海浪，但是最后我们还是要回归于海。所以无常就是常，这里面讲无常就是常，最重要的。什么是苦呢？海浪当然苦了，因为你随着夜风而转。我们现在啊，人在娑婆世界，释迦牟尼佛讲是来酬业，我们是有业障才来娑婆世界的，你所受的苦当然是苦了啊，生老病死，尤其是病苦，很苦很苦。但是无苦无乐，真正的佛性无苦，没有苦也没有乐，将来你还要回归到海上，那个苦只是暂时的。无苦无乐，迦丹言所讲的道理都是海浪的道理，而不是海的道理。讲到海的道理，你就知道无苦无乐。维摩诘这样子跟我讲，第一个解释无常，无常就是常，海就是常，海浪就是无常。为什么无常是常呢？海浪也不是一下子起来一下子就下去就变成海了，无常就是常，它的道理就是在这里。无苦无乐，你这个苦也是很暂时啊，是一种幻象，因为业而起的苦一刹那之间就没有了。思念是苦，回归到无生无灭的时候啊，你这个苦就消失掉了。所以无苦无乐，也没有什么苦，没有乐，究竟无所有，是空意。海本身是没有作为的，它是空的，是因为夜风吹动才会起来人生的波浪。这个波浪是有生有灭的，海本身是无生无灭，它本身就是空，空无所起，佛性就跟海一样，它没有什么作用，但是它无生无灭，无苦无乐，没有业的吹起，它是毕竟无所有，没有什么，就是空意。它本身是空的，我亦无我，我是什么？是海浪。无我是什么？回归到海，你就变成无我了。我跟无我是相等的，海浪就是海，我等于无我，因为海浪本身就是海嘛。我就听这个维摩诘这样一讲啊，就心开意解啊。所以我们人生啊，不过是海浪，只是一场梦幻。所以海浪能够得到什么呢？将来都回归到海了。这里又谈到为什么有那么多佛呢？当然呢、啊，像我们讲的药师琉璃光王佛、阿出佛，可能药师琉璃光王佛就是阿出佛啊，可能不是，就是同一的佛性，都是海。同一的咸分就是海，那个咸度是一样的，不过分东海、西海、南海、北海，这样子分呢、啊。所以那些佛的名字啊，都是同一个佛，也可以讲不同一个佛，因为它是属于东海，东海龙王，东海当然是中国的啦，不然东海龙王住哪里？南海当然是中国的啦，不然南海观世音菩萨住哪里？我不是讲政治，不过中国分东海、南海、西海啊、北海。你看维摩诘智慧哦高超了，我在那边讲了半天，海啊
就是出世法啊，大师所讲的海浪啊，就是入世法。加丹言啊，你不要讲那些海浪的事情，你主要是要讲啊，真正的第一义谛就是海。第一义谛就是海，讲那些海浪没有用啊，因为海浪到最后也还是变成海啊。我跟无我是相通的啦，无我是海啊，无我就是海浪啊。现在我们都是人，人是什么？在人生里面就是海浪嘛，一时的波浪啊，夜风引起的海产生的一时的风浪，生老病死苦都在里面，所以无常也在里面，我也在里面，空也在里面啊，苦空无常无我即灭。你讲的是海浪的苦空无常无我即灭，维摩诘讲的是属于海，海是第一谛，你变成海浪就是第二义谛了，已经第二义谛了。所以维摩诘是告诉迦丹言，你不要讲海浪的苦空无常无我即灭，而要讲海的苦空无常无我即灭。这样了解了吗？海不生不灭，海就是无常等于常，无常就是常，也无苦无乐，也无所有，因为它本性是空，如果没有夜风吹它，它永远都是海。什么是即灭？它也是即灭相。我听维摩诘跟我讲这海啊跟空，他说你那一条歌就是在讲啊，佛性是海，人生是波浪，我们只是在当中流浪，最终还是回到海上。所以不要以为我们现在苦，以我们的苦为苦，不要，不需要，否则你会得忧郁症。你只要道心坚固，认真的修行，每个人都会成为佛，每个人都成就。这样讲有没有清楚？是维摩诘跟我讲的，因为我昨天晚上哦，在那边搬来搬去啊，无常跟常也搬来搬去啊，我跟无我也搬来搬去啊，苦跟空也搬来搬去啊。那释迦牟尼佛讲啊，苦、空、无我、无常即灭，都是释迦牟尼佛讲的。其实这五个也都是佛性，也都是海浪。所以最重要有一点，维摩诘常常讲这一句话，你何必把出世法跟入世法把它切成两半，没有入世法就没有出世法，没有出世法就没有入世法，这个海跟海浪是不分的。所以都不必舍弃人间的入世法，你就可以得到了道。维摩诘常常在他的维摩诘经里面讲，你在人间你就可以得到道，你已经知道了佛性了，所以你只要能够转，你就可以回到那，像我讲过贪嗔痴也是佛法，贪嗔痴明明就是海浪嘛，为什么是佛法？因为海浪也是海啊，并没有离开海啊。虽然我们有贪嗔痴，但是从贪嗔痴一怒痴你也可以修行啊。所以密教里面有所谓双身法是属贪的，所以有金刚法是属于嗔的啊，四成就法是属于知的。